来给你们推荐个组合哈，这个是精品少果肉，新品有点白的。这个是黄金嫩果，也有白的，这两个组合，这个3斤是纯甜无酸，这个2斤是8甜2酸。你要喜欢格格，我就喜欢籽嫩的好嚼的，你搂这个第2个选项，这个组合的第2个选项，3斤它2斤它49.9块，很好。你看这个籽几乎是没有什么水分，大部分都是籽，巨滑溜的一款籽。这个是精品少果肉新品，这个是8甜2酸，巨嫩。这个是黄金嫩果。纯甜无酸，8甜2酸。还给狗主们录个拆箱视频。昨天拆了1箱，今天拆了1箱。你看这蓝箱子，你看这蓝箱子的质量，你看看无油油无霉霉无啥啥，没有你们觉得不好的东西，就是说没有任何不好的，所以说都是好的。蓝箱子这批活动开箱视频真的很好很好，全是好评，没差评哈。来2口蓝箱子干子。
朋友。